在呢，对于这个对话框的实现的话呢，我们要求对话框在副窗口存续期间只创建一次。哎，这个不是动态创建了，它就要一次。创建的时候呢，传递表格标头字符串列表给对话框，那就意味着我要把原来这个呢给它传过来。紧接着呢，在对话框编辑表头标题后，主窗口可以获取编辑之后的表头标题，那就意味着我在这里边又涉及到一个数据的双向传递。主窗口把原来的表头传过来，在这改完之后呢，再传回去，对吧？那么它要求只存续一次的话呢，其实就意味着我们这个对话框，它应该呢是以对象的方式，以成员的方式出现了，对吧？